我们热月社啊，我们要先选好一首好歌才能吃饭，好吗？你都这样乱吃饭的吗？我很抱歉，吃饭前不会放歌吗？很抱歉，你到底在乱吃什么啊？回去重吃。你在干嘛？好荒谬啊！伸手关门，要不然我怕蚊子跑进去，晚上会被蚊子咬。乖的，谢谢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谢谢。对，新年快乐。阿雪，情节的好玩意儿。还不错。哎，对，30度，快！就直接玩不一样的事，不管以后是不一样的。只要手部，什么鬼啊？有差吗？哎，不是，结果都一样，几率都买一样。来，剪刀石头布。我们不一样。剩下的，哎，各位不要笑，帮我们猜了。对，剩下的。我要去哪？好，丁姐走啊。敢猜拳啊？干嘛？哎，先定好规则，不要去。我没有。因为我们刚刚讨论过这个问题，我们是可以吃。我惨了。我干，我手上有一只仓鼠。你膝盖上有一只仓鼠。好，走啊！好，走啦！好，两车走了。好，走。全去了。对，搞到婚内前去了。好啦，就大家一起去。剩下的要把东西准备出来。就锅子东西全部摆一摆，看有什么东西，等下先准备啊。我们负责洗菜。好，切菜，那我去可以吧？那我要去。那我学吧。那我也学吧。哎，其实这样可以啊，都是我不去就好。然后有压力。好吧，7000，我猜6000，6900，那我猜1500。你现在怎么？先刷吗？他那冰箱也可以制冰吗？对，我不知道哎。我可以先做。我应该也可以。你可以制冰吗？对啊，制冰啊。为什么要买乒乓球？喝酒游戏啊。他们买乒乓球哎。没有，我们喜欢打桌球。而且别胖啊，你们没有玩过吗？有没有人可以先帮我开后车厢？走。我们现在在宜兰的洗护。你说你比较想要喝手摇饮的？我想被你手摇。日行一善。哇，咱可以喝多一点。各位准备来煮我们的饭了，好累哦。你就回他干你屁事啊！太凶了吧！太凶了吧！啊，凯翔，你追踪他，然后他把你按掉了，他说干你屁事了。难相处，难相处哎！现在大家拿出来去看，搞不好都没追踪呢。尴尬，以后有人没追踪啦，悄话啦，悄话喽。我在干嘛？我们热月社啊，我们要先选好一首好歌才能吃饭，好吗？你都这样乱吃饭的吗？我很抱歉，吃饭前不会放歌吗？很抱歉，你到底在乱吃什么啊？回去重吃。就是滚了吗？滚啊！还没啊？那现在滚了吗？这个感觉要有。你滚了！那你的仓鼠哎？但是我刚刚不是放地上吗？哎，仓鼠嘞？被丢掉。他给我了。他刚跑出去了吗？哦，再养一只带。哇，刚养了一只，就有一只了。你要帮他拿吗？现在仓鼠好痒。小心点，要藏好再藏。哎，裤在动。哎，好大只啊！吃饭吧。走吧，还没过。走吧，走去哪里？走啊，好走。回台北啊！然后上那个料理那个，好漂亮自。己配。快要了，需要你配音啊。哪一个？我要配哪一个？中华一番。1、2、3。那个碗最好是你自己用的。那个碗最好是你自己用的。他想放回去。坐我腰。我30了，原籍了。好不好？那我在思考一下，为什么事情有变？
为什么没有指使那些王八蛋买辣锅？为什么没有指使你？好，帮你叫 Uber 了。你要什么便当？太可怜了吧？哎，耀文坐在这个位置好棒哦，可以致辞了。不要再吃了，我们。好惨，好惨，没那么可怜吧？贴心的吗？好惨，好惨。老师看不下去了。哎，那是菜啊？生菜吗？谁是老师？他搞不好很喜欢，你剥夺了。他就是那只仓鼠啊，想吃点生菜。我们的仓鼠。你刚跑到地上那吃吗？刚被丢出去的那一只，自己跑回来的。我没想到还有那个汤姆那么辣。没有，我觉得下次今天加1包就好。你们加2包？谁加2包？怎样？你啊！我只这个大小，我加1包就很辣了。哪有啊？2包才。那时候不是3到5人份，然后说只要1包，因为它里面1包有2包，它1包就是3到5人份。它是那一整包才2到5人份，好不好？你捡包装过来看。捡包装。等下又开始来厕所。哎，你可以转场哎，你可以转场的，不是一个乒乓球场。对啊。那再想一下，等他留下去。对啊，会留下去啊，不知道多湿啊。然后穿进去。我有。等一下，你把它水倒回去，然后我这样喷，然后拍脸上都是这些水。对啊。我不是洁癖啊。10秒，没有结果就喝酒，都喝10秒来。3、2、1。飞跃爱琴海，飞跃爱情，爱琴海。对啊，这边怎么也在玩？我手滑，你很故意耶！我手滑，大头发，太阳，不要，好，赢了，这8高下，我第一看到这种要求。我在此跟大家说，我觉得尤凯翔会第一个先狗，我先把尤凯翔灌醉，因为我没看过尤凯翔喝醉。非常好玩。